要去箱根，现在正在等那个浪漫特快。罗曼斯卡，嗨。我到现在都还没有吃饭，只吃了早餐的一个饭团就出门了。刚逛完雕刻之森，想要去大永谷，但是现在4点半就天黑了，应该有点来不及，所以我现在打算搭看那个登山电车去强罗。到着の電車箱根湯本駅です。乗り降りお足元にご注意ください。園内にある体験工芸館クラフト終点総温山から公園下。结果我发现好像还是可以去大永谷诶。真的好险有来，现在有夕阳，然后刚刚看到超清楚的富士山，但现在要非常抓紧时间，因为它4点15就没有缆车了，所以我只能待15分钟。现在要赶去搭bus。我刚刚去便利商店买了小小的饭团，可以当明天的早餐。这边真的是，我刚刚5点来的时候，没有一间店开的，全部都关了，只剩下我吃的那一间，还有隔壁2、3间这样。你们看，如果没有搭到6点58分的，下一班就是7点48分诶。希望搭得到车，怎么都没有人呢？好奇怪。我今天真的是没有做任何功课就来箱根了，但还玩得蛮顺的，我觉得。然后我这次买那个
富士山跟中武卷，超级像那个魔法小卡的，到哪都可以用，缆车可以用，巴士可以用，登山电车可以用，还蛮值得买的。然后明天搭船也可以用。ホテル。TSUTAYA。都没人，好爽。现在要去昨天那个大用谷，然后再一路往上出发。今天超有效率的，我直接从住宿的地方搭公车上来早云山，我就不用转一大堆交通工具了。可是刚那个巴士好像叫 J03吧，不能用周游券呢。但是我觉得还是觉得很值得。那我现在就可以去坐那个可以看到富士山的缆车了。太阳好大！今天是整个山谷里面都是雾，然后刚缆车过去的时候，旁边都是雾诶，昨天没有这么大。就是水煮蛋啊！现在要往桃园台鹿之湖的方向前进，一样是搭另一段的缆车。搭缆车真的太开心了，现在要去搭海贼船。现在要去箱根神社，我的手已经冻得不行了。
で、はい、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お客様、こちらレシートですね。で、こちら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披萨棒。要去拿行李，准备往富士山方向移动。各位，我成功到河口湖站了，很不可思议。要坐我的旅馆的接驳车，可是我现在要找一下那个接驳车在哪。怎么觉得河口湖比箱根更冷啊？救命！我要冷死了！不好意思打扰了。哦，不错哎，是很大的床哦，赞赞赞，耶！这两天住富士东很硬，还可以有一个人的房间，但现在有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好饿哦。我什么都没有吃哎，我现在必须要出门觅食，好冷哦，外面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刚吃那间真的蛮好吃的诶，它是很宽的那种面条，然后汤也蛮好喝的，旁边还有一碗那个天妇罗冻，超级饱，但很好吃。我这趟旅程最紧张的部分就是要怎么从箱根到河口湖。乡下的交通比我想象中还要更不方便呢。其实我根本没有什么差，我就看到了一篇贴文，然后说先坐G线，再坐C2，然后我就看了那篇文，然后说好 ，OK， 那我就这样子做。重点是要知道它的末班是什么时候嘛，免得到时候我不小心在箱根混太久了。然后没有搭到末班车，这样就麻烦了，所以我就上网查它的末班，然后就有稍微早一点点出门这样。我那时候5点的时候到玉电场站，然后5点15分的时候，刚好有赶上来河口湖的巴士，所以就还蛮幸运的。我真的是就没来做功课的类型，非常 P 的一个玩法，可是还是很顺利，而且这全部的公车都可以用富士箱跟周游券，就完全不用再另外付费，非常划算。但我完全还没看我富士山这附近要去哪里，我真的就是每天都没有在排行程，然后我就是看几个我比较想要去的点是哪里，再看哪边顺路。通常我都是会从远的玩到近的。然后我跟我朋友讲，然后我朋友就说你真的很夸张，我都要把你焦虑死了。然后这2天住在
这边我就有一个自己的房间了。我昨天真的睡超级差的，昨天晚上的时候有人在打呼，然后我完全睡不着。那间青旅什么都很好，澡堂超级赞，可是就是枕头真的好硬，而且我已经戴了耳塞睡觉了，可是还是隔绝不了它的打呼声，我还是睡得没有很熟。隔天早上大概7点多的时候，整栋旅馆那个火警大响，就不知道是谁误触还是怎么样，超级吵。然后我就起来，我想说，那我就去泡温泉好了。然后我就去泡那个露天温泉。我觉得我明天应该会先往山中湖那边跑，因为我的周游券直到明天，后天就没有周游券了，所以我明天一定要跑比较远的地方，比较划算。所以我应该去山中湖，然后去人野八海之类的，反正就那几个点嘛。